大多数的人阳性第3天、第4天不发烧了，身体的疼痛呢也慢慢缓解了，唯一呢就是嗓子痛、嗓子干、嗓子发痒。今天给大家呢分享一个非常干的内容，可以说呢做上5分钟呢立刻拿到效果的。好，伸出我们的手掌，找到你的大鱼际的最高点，这就是我们的鱼际穴。好，你用手去按。感觉的特别酸，特别胀，这就是找准了我们的穴位手上没劲的，拿着我们的经络书这个大头穴位点，正好呢点按我们的大鱼际的这个穴位，可以向下渗透的力量。你可以放在你的腿上我这样给大家做示范呢，为了让大家看明白，放到腿上呢，它会有一种很渗透的力量，会发胀、发酸，甚至发麻。你按揉按揉，持续呢坚持3分钟。3分钟之后呢，我们换另外一个手大鱼际来按，先从左边再按右边，然后呢按完之后呢，最后一点很关键，2个大鱼际呢相对搓热，一定要让它搓到发热，才会真正的有效果。做完这5分钟了之后你会立刻感觉到嗓子怎么不痛了？鱼际这是我们的肺经，肺与大肠做表里，只要是我们肺上有热了有这种热症的，那我们的大肠经排泄就有一定的困难。可以买这个酸奶，或者是就是1杯清水，2勺的菊粉，让我们的大肠里面的毒素呢往外带一带。喝下去之后呢，加上我们手上的按摩，有可能你会排出非常稀的大便，甚至呢里面疙疙瘩瘩的都是我们肠道的毒素。这时候你排完之后呢你会感觉到嗓子也不痛了，把我们的这些热气呢通通的排入体外。肺与大肠做表里，它俩呢这边一热，那边呢也会跟着热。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长按视频下方的点赞，给我强烈推荐，快来试试吧。